今天给大家看点不一样的。大家都知道咱们家专门做拖拉机改装，基本国产的拖拉机我们都可以升级大马力发动机。除此之外，咱们家还有很多库存机，这些库存机呢，大多都是收割机的，基本都是库存全新状态，正值麦收季节。如果需要更换收割机发动机的话，一样也可以找我们。虽然不如拖拉机发动机型号那么齐全，但我们也会尽心尽力服务好广大农机手。为确保粮食颗粒归仓，尽一份绵薄之力。关注农机江湖，农机改装不踩坑。